林后士林平地森林园区，林后士林平地森林园区，708万金线的林后士林。林后士林平地森林公园，满地的落叶。创业与国党位置世纪铁过完成。台湾组的琉璃珠串，现在我从底下慢慢的走上去，第一阶已经走了，现在开始进入第3层。站在丘顶平台的顶部，往四周拍一圈，看看它的大自然环境。往大武山西，正前方为南大武山、北大武山、大武山西。前面用为温室的紫花藿香剂。红嘴黑鳖，林子里面有好多只的红嘴黑鳖，树雀。
哇，菱角鸮好可爱。林后士林游客中心，回家了，拜拜。